哎，张贺，听说你还挺喜欢做饭的啊？还可以，爱捅咕。这个好啊，爱做饭这是热爱生活的表现。因为我觉得每次一走进厨房呀，我像是走上了另外一片舞台，那就是施展厨艺的舞台。嚯，听上来你这个手艺还不错呢。那你对这个烹饪有什么心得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跟你说呀，我觉得一道菜里可以没有什么酱油啊、蚝油啊、味精啊，但是绝对不能没有一样东西。那就是盐，这盐呀，可是咱们厨房里不可或缺的存在呀。这倒是没错啊，盐是百味之首啊。但是呢，也因为家家都有，人人都在用，可能很多人觉得这盐也不是什么新鲜物啊，往往容易被忽视了。实际上呢，盐的学问可大着呢。据考证，咱们天津长芦盐已经有1300年的历史了，里面蕴含的历史文化挖掘出来都是很宝贵的呀。没错，制盐的历史和工艺也给我们留下了丰富的盐文化。那可能很多朋友都去过长芦盐场，也看过七彩盐田，更参观过制盐的过程。告诉大家，被评为金农精品的芦花石盐就是这里生产的。那这个季节呢，也是盐田的丰收季，咱们到盐场去看一看。现在看这个结晶石的岩层厚度得达到了30来公分了。从这个小坑的这个断面看看，这个盐质量颗粒比较均匀结实，我们就说密实度很好。冯洪生，长芦汉沽盐场的老盐工，每到秋收时节也是他最兴奋的时刻。在盐场，秋季采盐被称为秋巴，收盐车在盐池中来回穿梭，一颗颗洁白的盐粒堆成了小山。秋季收盐呢，就跟咱们种庄稼一样，每要有次秋收的机会，一滴汗水一粒盐嘛，比我们预期效果还好。这时候心情是最愉快的，紧张中有愉快。长芦汉沽盐场占地面积96平方公里，素有“百里盐滩”之称。这里海水盐度较高，加上风多雨少，日照充足，有利于海水浓缩。距今已有1000多年的历史，这里一直保持着传统的制盐流程，每道工序都延续着固定的称谓。海水引入盐池叫纳潮，反复晒至蒸发的过程叫制卤。盐田里的水叫卤水。浓度则用波美度计算，90多块盐田每天都有专人测量。表上的显示现在已经22度了。这个海水过来的最初是什么样一个情况？最初是3度水，逐步浓缩，现在浓缩到这个算是高级制卤的。这个再进行2步到3步吧，达到25度上下，达到我们认为的饱和点了，这回才进入我们的结晶池了。长达300多天制盐过程，最终晒出的每一粒海盐都是大自然无私的馈赠和一代代晒海人的智慧结晶。最早的我们就芦台玉砂呀，明清2代就是贡盐了，已经达到了一定很高的程度了。在这基础上，我们又进行了集中化的管理。冯洪生告诉记者，过去在盐工中有这样一句老话：盐工上滩3大愁，扒盐、抬盐、拉大轴。那个全是手提肩扛的体力活。不过最让盐工们发愁的还是天气。过去盐场条件简陋，一场大雨来了，甭管之前付出了多少辛苦，全都付诸东流。没有这些装置的时候啊，只好耐浇了，只好化掉了。像这样的结晶池呢，我们为了不让它受到损失，我们有专门的这个缩山设备。一到雨来之前，我们就把这个给它盖上，让雨水从四周去走了。晴天以后，我们再给它把这个山盖这个塑布再收回来，它又继续来蒸发，又来做盐了。现在的长芦汉沽盐场收盐作业实现全程机械化，与此同时，他们还在食用盐领域创新生产工艺，去除杂质的同时，最大限度保留有益物质，让盐更加自然咸鲜。现在这个位置呢，是我们刚刚成立不久的30万吨的真空制盐的设备，更多的保留了一些海洋中的一些成分。我们经过温度调节，使它不灭失、不毁坏。检测出来的这13种氨基酸富集到咱们这个盐的表面，鲜咸的味道，这个鲜基本上就是谷氨酸的这种氨基酸。汉沽盐场这片水域呢，它在北纬39度，这片水域呢是泥沙海底，它不是泥也不是沙，它是泥沙相间的海底，微生物比较丰富，鱼虾比较鲜美。用这个海水我们来制盐，你想能不鲜吗？创新是最好的传承。如今，古老的盐滩上繁忙依旧，600多名盐工坚守品质，
让芦花海盐走进千家万户，赋予美食别具一格的风味。